嗨，大家好，我是老魏。最近有朋友给我留言，说是想来越南找老婆，问我能不能给介绍。首先呢，从来我不做这些，给别人做婚介啊，或者说帮别人找女孩啊这种事儿啊，我从来不做这些东西。然后呢，我就想聊聊越南老婆的问题。有很多朋友就是在越南娶了老婆，也有很多中国女孩嫁到越南，也有很多这个越南女孩嫁到中国或者在越南生活啊，这种现实中的非常幸福的例子也非常多啊。为什么大家都喜欢越南女孩呢？就是首先呢，越南女孩确实很漂亮，身材好啊，皮肤好啊，叫身材貌美，然后又能持家啊，又能就是做一些很多很重的体力活啊。越南女孩在这方面这个确实非常非常好。那越南女孩做老婆这种名声什么时候传出来的呢？就是其实我们知道越南的近代历史啊，特别是1975年前后，越南就是解放前后啊，它是其实经历了很多战争啊。具体战争的成因在这我们就不聊啊。战争了之后呢，越南很多男人啊，就是牺牲在战场上啊，这个导致越南男女的比例非常非常的不均衡。这也就导致了越南女人不得不扛起家庭的重担，因为家庭的男人没有了嘛，就是只能是女人来扛起家庭的重担，承担过多的这种家务劳动，就是从而呢，就是让越南女人啊更坚韧啊，更坚强。来面对生活，来面对她的人生，所以这一点来讲，越南的女人确实非常了不起啊！可以说，整个越南这个国家，越南女人是做了非常非常多的贡献，然后也确实承担起了半边天啊！越南女人在这真的很了不起。由于战争导致的男女不平衡呢，很多家庭就自然而然的导致了一种就是说重男轻女的一个现象。那本身它的文化也有一点重男轻女，然后再加上战争导致的男女比例的缺失，更加的重视男生啊，就是家里面生个男孩就非常开心，生个女孩可能不太重视。所以越南社会包括到了今天，越南男女比例已经是差不多了。啊，已经是达到一个平衡的状态了。但是呢，越南的重男轻女的现象还是非常严重的啊，这一点上我觉得挺遗憾的一件事儿啊。由于越南这种重男轻女啊，再加上这种越南女孩很漂亮，所以就导致了什么呢？导致一个现象，就是当一个越南女孩和越南男生谈恋爱的时候，他所获得的这种感觉或者尊重，他没有和一些比如说外国人谈恋爱那种感觉更好。因为越南的男生他大男子主义嘛，对不对？然后中国的男生呢，就绝对是一个舔狗啊，过来就变成舔狗了。在中国他是舔狗，在越南他基本上也是。这样就导致了，就是在同一段，在一个越南女孩在面对越南人和中国人或者说韩国人啊，他就有一种就是那种状态的对比，一下子就觉得哇，外国男生真的很暖啊，越南男生真的对我没有那么好，所以就是很容易就选择外国男生啊。再加上本身在越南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越南的整个国家的经济并不是很好，所以相对能来到越南生活的外国人。家里面的经济条件相对来说都好一点，所以就导致了很多越南的新娘啊，就是嫁到国外去。那最近呢，就是随着越南经济的越来越好，越南女孩子啊，在家庭的地位也是越来越高啊，也是能够得到尊重了。不像以前那样，呃，那么不被重视吧，也是越来越被重视了。那这样呢，再加上越南的男生啊，也越来越会哄女孩子的啊，也很多花言巧语的。我也看到很多越南男生有很多个越南女朋友啊，这一点比较花心的也很多。那还有一块就是中国男生呢想到越南找个老婆，这种也挺多的，因为中国男女比例失调还是很严重的。中国的男生多女生少啊，男女比例不平衡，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呢，确实在中国需要大量的彩礼，而在越南结婚呢是不需要那么多彩礼的啊。越南女孩她愿意嫁给爱情，不愿意去被那个物质绑架啊，这一点就导致了很多中国男生在这边哇找老婆原来是不用花那么多钱的，对不对？所以就是很向往的找个越南老婆，但是呢，有一点的现实是，如果你真的想娶一个越南女生做老婆，你愿意选择她喜欢的生活方式和她一起生活吗？啊，有很多中国男生啊，在这边结了婚就想把老婆带到家里去啊，在家里面就是
就是让，也不愿意学习越南语，就是让一个越南女生就是适应她的家庭情况。那如果这个越南女生适应不了，就或者说，呃，又没有办法离婚的情况下，那女生，有的是选择逃跑。那早期的越南新娘呢，因为这样子，或者说一些信息的不对等啊，就被认为自己是骗到中国去的，这种也挺多的，就导致了就是在中国很多人眼里说越南女孩子就是会跑，买了越南老婆会跑在他们概念里可能不是一个平等的婚姻平等的爱情，他们就觉得哇这种我娶了你这个越南老婆了，结了婚了，或者有的生了孩子了还跑了这个就给越南女孩子造成了一个很大的影响，就是其实她不是跑，而是她不适应你，你没有给她想要的生活她是满怀期待的爱情你没有给到她，那她只能选择离开。那如果你真的想呃找一个越南女孩子做老婆的话，那你应该就是学习越南语，学习了解他们当地的生活习惯、风土人情，来融入她的生活。那这样给她想要的生活，那她一定会对你死心塌地的希望大家都有一个很好的爱情。其实越南女生最早嫁出来，嫁到中国去呢，是嫁到中国台湾早期在越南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有很多台湾籍的男生就来到越南，就是娶老婆当时几乎是买卖的感觉据我一个朋友就年纪比较大的做物流的朋友当时讲，有很多越南女生嫁到台湾去，被虐待受尽了屈辱，然后有的人是客死他乡几乎那时候他跟我讲，每周90年代初期的时候，每周都有几具越南女生的尸体从台湾拉到越南，非常不幸的一件事那现在呢，已经是没有这种事情发生了，就是也不会产生这种虐待的事情了，因为当时有很多台湾的，特别是台湾。90年代初期的时候，很多台湾人会认为，这个大男子主义嘛，他认为老婆买来的，有时候虐待或者让他做很多很苦的事情，就导致了这种悲剧的发生。那现在已经是没有问题了，但是有很多中国男生呢，就是在越南，想找一个越南老婆然后也是花了很多冤枉钱，被这个中介骗，对吧？然后中介答应你结婚，结了婚以后，或者帮你找一个社会上不知道你做啥的，陪着你，然后演几天戏，完了以后结了婚了，你钱也交了，然后越南老婆说不跟你在一起了，然后把你甩了，这种很多的所以大家如果是真的想找越南老婆的话，那你要在越南生活一段时间，然后以一个就是正常的人，就是来进行谈恋爱、结婚不要企图说你到那边你就能找一个越南女生没有那么傻，你什么也不是，或者说你都不愿意为她付出什么，她怎么可能跟着你走呢？还有一个就是说，你要掂量掂量自己，你在中国你都谈不到女朋友，你在越南你也不一定能找到，所以你不要抱有不切实际的幻想，对吗？希望大家有一个幸福的人生不要被骗。如果你真的想来越南找老婆的话，那你要有一个长期在越南发展的一个决心，不然的话你很难收获到真正的幸福。好的，那今天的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祝您生活愉快，拜拜。